曾经我走错过一条路，错错过许多事。江雪宁，你真是个骗子。当年上京之时，你怀疑我知道了你的秘密。娘亲，娘亲，娘亲，帝妃愿意去，帝妃愿意去。有没有一瞬间曾想杀我灭口？宁儿，我不想做下后悔之事。你惦记公主？殿下，你要是嫁去了大月，你会死的。江姑娘，天喜张遮，挂心烟里，战事将起，你一定要好好的。他们需要你，你就可以什么都不顾向他们奔赴而去。为何到我这里就只剩一句高抬贵手？一直以来，我都在用我自己以为好的方式去改变，但我认为的好，对他们来说，是不是真的好呢？天下仇怨。侍卫，我牵挂惦念着世上太多的人和事，可也正是因为这些人需要我，喜欢我，我舍不得。你如今情之所向，可是谢少时？你陷进去了。是啊，我陷进去了。旁人敬他，为他，可我却有些心疼他。我只知道，不想再让他孤身一人。